大家听到没有？这个轮子踩刹车的时候里边有响声。接下来我们把它拆开，看看里边是什么情况。注意学，以后去修车就不会被坑了。哇，你来看，这个刹车盘上边被磨了一条细细的印子，用手摸的话，感觉这里都凹进去了，看到没有？这一圈都有。OK， 接下来我们把刹车卡钳给它拆掉，看看里面是什么情况。来，你来看，这个是刹车卡钳，这个是刹车片，这个是刹车盘。卡钳卡住刹车片，刹车盘就转不动了，松掉就能转动，卡住又转不动了，松掉又能转动。这个就是汽车刹车的原理。接下来我们把刹车片拆出来，看看里边。好，问题的原因找到了。来，你看，这个刹车片上边有特别多的这种硬点，看到没有？这些硬点跟刹车盘进行摩擦，就会产生刚才那种响声。接下来我们只需要把这些硬点给它打磨掉，问题就能解决。咱们从5金店花5分钱买一张砂纸，然后把刹车片放在上面，来回的摩擦。好，你看，刚才这些硬点已经全部打磨掉了。接下来我们把另一片刹车片也给它打磨一下。好，现在2个刹车片已经全部打磨完了。接下来我们给它装回去看看效果。OK， 现在轮胎已经全部装好了。接下来我们上车启动，踩几脚刹车，看看还响不响。走，踩，走，踩，好。OK， 大家听到了，踩刹车的声音已经没有了，问题也彻底解决了。而且刹车盘上这道印子，它跑一段时间就会自动消失。怎么样？你学会了吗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。